三个易解全屏攻击的植物谁最强？开始 PK 之前，大家可以把你认为本期会赢的植物输的代码打在评论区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。规则：种植满屏，看谁能通关。如果都通关了，就看谁损失最少则获胜。猫尾草通关成功。人都没死一个，蓝莓失败。本期猫尾草获胜，你猜对了吗？